49题，8级单分波浪，直流发电机，100槽，双层绕，每级0.02韦伯每井，800亚片，产生256伏特，每一个线圈的渣数应该要多少？好，所以我电输出了，这边要几伏特？256伏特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代表，我们那个什么，先休息啊！我把这边写完了，你们就先休息看，我把它写完这样子。所以我这边要 G 跟除以 A 条，那再乘以 VLV， 这每一根所产生的电压，就是我每一根产生的电压，每一根的电压。好，对，每一根的电压我每一条会有很多根串在一起，每一条会有很多根串在一起，所以我就会知道说我的电压是多少。那这边出来是256伏特，然后呢，单分波浪 A 等于什么？2L， 所以它只有2条而已，所以它就是除以2条，那再来是第一根。好，再来呢 ，VLV， 怎样？每根电根，每条电压啊，每一根的电压，每一根的电压，每一根的电压。好，那我们算出来是60，这个出来是60A 分之 PGYN， 所以 G 除以 A 拉出去 ，G 除以 A 拉出去就是60 PYN。没错，那就等于256。好，所以G 除以2，再乘以 P 多少？8。花耶，每一级是0.02 N 呢，860，等于256。好，你如果直接用公式去带的话，你可能会不了解它的意思啊。那如果这样带，你就会可以算出我的力是多少根这样子，2400根。OK， 好，那2400根代表我有几渣？ 1200，所以我是不是有？这是第一组线圈，这一组线圈。对。那再串联第二组线圈。是。第二组线圈，这也是一组线圈。那我一组一组串起来之后，把它全部串起来之后，我就变成256伏特。那我就知道我全部有2400根。那2400根全部会有几渣？几渣？1200渣嘛？为什么？一渣有几根？一渣只有2根。对啊。好，那可是它会有几组线圈？它有槽数等于线距这个槽数等于换向片数等于线圈组数，所以全部有几组？100。所以我这1200渣分给谁？平均分到几组里面？100组里面。100组里面。对。所以我每一组12渣。
就有12站。哦。这样子 ，OK。OK。好，那我这样是另外方式解释的啊。那你如果是用60A 分之 P/G 快乐算出来记也可以。那可是如果正规来讲是你记除以 A， 那就乘以每一根电压，那每一根电压是这一个东西这样子，对吗？好，那我们就休息了。